我看你就对到老子那个最新市场馆倒车。要得，你跑输了，莫开那么快，等我哈噻。那个车兜啊兜的，堵到老汉屁眼头。你说我们两个明明都会飞呀，我们还骑啥子车呀？老汉，那个你都不懂了噻。人生苦短，必须性感。你那样不耍那样不看，何其还有啥子意思？你看嘛，我们拯救了地球那个多道点儿，耍着他们的赛车都不得行呗？谁谁谁，李航谁？老二嘞，莫说开这个车真的很好耍，太阳能小车绿色又环保，太阳照起它都往前面跑。耶，老二快快点哦，这儿没时间的了哈，我们这儿还要去跳街舞。好嘞，喊你骑慢点了，那个冷到屁眼头。哎呦啊！哎，那个妹嘞，你说今天要教我们跳啥子光波体操呢？啷个跳啊？哎呀，等一下你就晓得了，我先站好哈，然后跟着有你节奏来，左边走一下，右边跳两下，跳会没嘞？哎，好像有点复杂。那我们来跳新一下的嘛，跟着我一起唱。哎喂你，来嘛，跟着我左手右手一个慢动作，右手左手慢动作动作。我这首歌像一颗海草，海草海草海草，随波飘摇。对不对？看到你的我好聪明，我都学会噶了。嘿嘿嘿，老汉我聪不聪明？聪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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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帅哥，刚刚你唱那个歌好像不对哟。哪里不对嘛？是我唱的不好听吗？还是啷个嘛？有屁你来！我来我来还是不来？好了，我们可以去跳下一首歌了。那个是啥子舞？那个有点像我那儿读初中的时候跳的广播体操啊！对了，你没有说错，那个都是你小时候跳的广播体操。我晕。